花莲日出乡下大道伫2022年10月完工开放，因为拢是第二节有部分的路段又过出处，所以落雨天拢有人桥都歹经过泥残。县政府最近嘛伫部分的路段来挖石啊，来增加摩擦力。也毋过是有民众感觉讲这无啥效果。 花莲市骑机车的人，平常时拢会尽量闪开日出乡下大道，因为路面车程，搁加是土青石的路面，落雨时阵，若一个无细字，就会触倒。一开始就不对啦，斜着下雨天就是打滑啦，这常发生呢，这可以国赔吗？地板路很滑，尤其是下雨天，我们几乎是要非常慢的速度。那你自己本身有滑倒过吗？滑倒过。 为了让土青石铺面较袂遐尼骨，花莲县政府最近开始请厂商进行拍磨，伫会发生出去的路段施作，若是路面车程的问题，恐惊无法度解决。自由街周边的这个我们的房屋的地基的高度其实是有高高低低的，所以就会造成有些路段它是房子会低于这个箱涵顶的高度，这个箱涵的高度比较高的时候，就会产生这个倾斜的状况，所以这个其实是在工程里面没有办法去解决这样子一个问题。另外，民众讲当初使用土青石做路面根本都有问题，希望会当将两边道路改造点仔到路面，通降低触倒的事故。对这样代志，县政府解说，规划进程拢有甲地方民众讨论过，尊重民意，才决定使用土青石，毋是县政府单方面决定的。记者采访报道。